昨天早上我们要出来玩的时候，我就跟他们每一个人讲了同一些的话。我说哦，太太这2个礼拜很辛苦啦，所以呢，这个如果有什么错，全部都是我的错，然后真的她很辛苦的，然后呢，我就讲到我的女儿，其实就是今年高3了，要上大学了，哎呀，她很辛苦这是我女儿她读美国学校，然后呢申请学校，哇，常常功课都做到12点多，OK， 我就所以今天我们好好的出去玩就肯定他们所做的。讲到我这个儿子的时候，10年了，没有办法独立，没有女朋友，我怎么讲他？就是说，我说其实我们家最辛苦的是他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其实他心里很挣扎，有时候帮他带他做这个又引导他做这个，然后过一阵子又不行，就这样4年了，跟我们住在一起。我说，老婆今天要讲一句话，就是其实你是最辛苦的，你心中是最挣扎的，你很想独立，可是好像你的身体的条件种种的没有办法。那爸爸要跟你讲一句话，因为我们是一个家庭，所以 we want life together, a good life together。我们要在一起有一个好的一个生活，好的一个人生。我会陪伴你。今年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想办法怎么样陪伴你能够独立起来。很多时候在这种很实际的情况里面，其实你说对他会不会有一些负面的一个情绪产生呢？会，我的师母对他，我对我的师母对我的孩子都会有所谓的负面的情绪产生。可是想到就是说，我们是有生命关系的，我们是有生命连结的。他心里已经够挣扎，够苦了。那接下来我怎么样陪伴他，能够开始走向那个独立的一个路？我说我们是 life together， 我们是一起。所以我打算过完这个年，好好的开始跟他一步一步的，能够做什么，就是要帮助他独立起来。那这是我自己在学习的。可是在这个当中，每一次如果有什么负面的情绪产生，很可能我在分别善恶，很可能我在审判，很可能我在论断。我自己在学习一个功课，叫做怜悯原是向审判夸胜。当我对他要有一种不满的负面的情绪产生的时候，我要想到的是什么？怜悯。他做不到。人的痛苦不是不知道，人的痛苦是什么？知道却怎么样做不到。咱人的问题不是咱不知，是咱倒头知。所以他已经那么挣扎，已经那么痛苦我能够做什么？陪伴他，引导他，帮助他。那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生命树的爱所以我想我们今天第一节我希望你可以思考，就是说到底你的人生是哪一种的人生？你要先感受到，神不是纠察罪孽的神，神是一个怎样的神？什么叫做天父的儿女？儿女还没有成长耶稣说：“我要给你生命，并且叫你得的怎么样，更丰盛。”他对我们有期待，有标准，可是他不是这样对我，他是说：“来，孩子，让我帮助你，陪伴你，走向那个
美好的地方。啊，这是是第一堂，第二堂今天晚上就是这个过程，他还希望你是很快乐的。OK， 啊，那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生命树的爱。好不好？我放刚刚那一首诗歌啊，然后你们有一点时间祷告。有一点时间祷告，就是说，我不知道你的人生的目标在哪里，你在追求什么？什么会让你快乐？那这个是不是神给你的目标？啊，神给你的目标，他一定会陪伴你，他一定会带领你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就有2分钟的时间，安静一下啊，2分钟的时间安静一下。我们来祷告。阿爸天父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相信你真是爱我们的神，我们相信你对我们的爱永远不改变，我们相信在这个成长的过程当中，你要陪伴我们走向那个你对我们人生最美好的命定、美好的旨意。让我们在新年的时候，我们就回来面对，回来寻求，而且相信一路上有你陪伴我们。谢谢你，赞美你。我不知道你对你的人生的追求是什么，我不知道你对自己满意吗？你觉得你自己达到标准吗？你对环境满意吗？这攸关着一个人生的道路。你怎么样可以把乐园找回来？就是先领受他的爱，好不好？你可以看着这个幅图，我们每一个人属灵的生命都在成长。如果你不满意，让耶稣陪伴你，好不好？让耶稣陪伴你，他对你完全不定罪，是因为你是他的儿女。你可以看着这幅图，闭上眼睛想象，你对自己所有的不满意，你对别人所有的不满意，你对环境所有的不满意，主耶稣都敞开他的胸怀，要拥抱你，要引导你。永远不离开。
们可以一起来唱啊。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，跟我引导我，保护我，依靠耶和华的人，什么也不怕。依靠耶和华，你的路。我们起立来唱好不好？来，风风雨雨的时候，才知道你的温柔。多年前，几年后，仍然相信你恩手，一年年的长大，一次次的切慕，你都陪我安慰我。怜悯我，风风雨雨的时候，才知道你的温柔。多年前，几年后，仍然相信你恩手，一年年的长大，一次次的切慕，你都陪我安慰我，怜悯我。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，跟我引导我，保护我，依靠耶和华的人，什么也不怕。依靠耶和华，一个不下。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，跟我引导我，保护我，依靠耶和华的人，什么也不怕。依靠耶和华，一个不用信心来宣告说：你总不撇下我，永远不离开我，晨昏夜晚陪我度过。我的日子如何，你的恩典更多，在这一切世上靠你生活，你总不撇下我，永远不离开我，晨昏夜晚陪我度过。我的日子如何，你的恩典更多，在这一切世上靠你生活。你说会陪我走过春夏秋冬，跟我引导我，保护我，依靠耶和华的人，什么也不怕。依靠耶和华，一个不撇下。我再请你看一下这个图，然后请你闭上眼睛。
思考一个问题。闭上眼睛，你想象着这个图，不管你对自己多么的不满意，你对环境多么的不满意，或者你对别人多么的不满意，先来到神的面前，让阿爸父神，让耶稣张开他的双手，告诉你说：“我知道你很挣扎，我知道你很辛苦，我一定会陪伴你，我一定会带领你。”就好像我看到我的儿子很挣扎，其实他心里已经很难过，我真的不忍心再责备他什么，黑出血或者怎么样。我说，我知道你很辛苦。I want to have a good life together。我要跟你有一个好的人生，是在一起，我陪伴你的一个人生。你知道他听我讲这些话的时候出奇的平静。那一天，昨天，他还请我喝梅子咖啡。他自己掏钱出来，他从残障的人生补助里面拿出来的钱。不管你对自己的人生多么不满意，对人、对环境，有时候这些不满意，其实就是所谓从分别善恶来的。那耶稣对你说：“让我陪伴你，我对你，我要跟你有一个好的人生 together， good life together。你只要跟随我，不要自己挣扎。”你想象着那样的图画。来到耶稣的面前说：“耶稣，谢谢你，赞美你。我领受这样的爱，我领受这样的爱，好不好？我请你把你的双手张开来，手心向上，抬起头来，抬起头来，闭上眼睛。既然神的话说，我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，你能不能想象主耶稣给你动动头上的冠冕，擦亮那个珍珠，那个宝石，他对你说：“你在我的眼中就是这么宝贵，就是这么宝贵。”常常数算他的恩典，活在他的爱里面，学习接受自己。不完美，不是完全不美，不完美里面呢，还是很多的美。接受别人，也接受环境，因为他是这样没有条件的接受我们每一个不完美的人。而且他宝贵你，喜悦你，应许陪伴你到永远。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赞美你。我们领受这样的爱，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这么美的地方，知道你所创造的乐园、人生是何等的美好。我们只是陷在这个分别善恶的本性里面，所以不快乐。我今天打开我们的眼睛，再次看到
在永恒的时光里面，在永恒的时空里面，你永远敞开你的胸怀，接纳我们，拥抱我们，疼惜、爱护、陪伴我们走人生的道路。我们要宣告，有你帮助我们，在你的陪伴引导当中，我们的人生要越走越光明。谢谢你，赞美你，荣耀颂赞都归给你。听我们祷告，悦纳我们的敬拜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好不好？给旁边的一个拥抱，说：耶稣爱你。弟兄弟兄，姐妹姐妹，或者夫妻，好，请坐，请坐。好，谢谢陈牧师。那我们那个5点哦，现在其实就开始了。在我们外面哈，就是我们的晚餐石板烤肉区。那等一下会有就是有人来帮我们哈，那我们当然也可以参与。那我们到7点哈，5点到7点这段时间就是晚餐的时间。那我们这晚餐的时间呢，我们也利用这个时间可以互相的介绍每一位来的家庭，我们的家庭。那我们会在外面预备简报。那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你现在往前左前方看出去哈，那边有厕所，男厕女厕都有。好，就是往前左前方，你往前看就会看到男女厕标示的蛮清楚的。那真的很抱歉哦，就是说住宿的部分，因为民宿比较少住房，所以让我们有2位家庭就是会到河岸温泉在那边住宿，那也请见谅。好，那我们就是以下的时间我们就自由活动。那我们的活动区主要在外面，那你们拿了餐的话也可以到里面来用。我们待会会把那个桌子往前